一五七零一五，中了大家乐。开心到锅碗瓢盆当敲锣打鼓，这是1980年代全民风大家乐的情节，经典旋律绝对少不了这一首。这是国片《天下第一乐》的主题曲，博弈成为全民心灵层面期待值最高的运动。随着时代演进，还出现桌游的项目。爆料说，他一连续一个多月，每天输起十几万、二十几万。廖大姨口中转述的个案，在桌游店屡战屡败，玩家间接发现。有剪刀，有石头，还有乖乖与旺旺，桌游店内出现如此意义不明的摆设。回输家尖叫尖叫拢赢，啊乖乖来听。再来就是王和这个荷官的王王王招财进宝，这就是分明尖叫的一种。博弈引领的风潮，还有人把重点放在他的身上。来，等一下，一张一张哈，来，数字出来了哈，来。黄色纸张过水，结果浮现数字。因为我也没有玩过，大家都想说求求看。不一定拿这一包，就是要给你这一包，我们还要一个圣杯。又被称为赌神的韩信爷，相克求来数字，也求财求运，更求博弈能有机会喜从天降。打麻将啊，请一些加持啊，帮他、哎呀，给他能够赢钱就对了。对呀、啊，给他灵感，给他智慧啊，这个就是韩信爷发明的啦。哦，谢谢白啊！灵验与否，相克自行验证。参与博弈，或许该量力而为。三立新闻台中南投综合报道。